船舶安全。近年来，船舶建造技术，无论在船舶结构或是防火材料之选用，均很重视。船舶大多采多舱间设计，并设置水密隔舱壁，以力求船舶在任何状况下仍能浮升于水面上。交通部载客船舶航行安全督导检查小组针对各航线船舶进行不定期抽查，如有危及航行安全，该船舶应改善完成方准航行。超载是船舶引起意外事故的主要原因之一，为维护载客船舶航行安全，船舶所有人应确实遵守船舶法之载客规定。此外，为维护船舶航行安全，依据船舶法及相关规定，船舶需于相关证书及舱室外明显处注明乘客定额人数。航行国内的客船出航前，需检查各种证书是否均属有效且未超载。在船只出海前或在海上航行作业时，应随时根据气象传真机、海岸电台、广播电台或电视所播报的天气图、卫星云图及气象报告，研判航线及附近海域的天气和风浪变化，并采取应变措施。船员平时注意船机及救生设备等保养，定期实施损害管制及救生演练。船舶出航前，船长应指定船员分别就船身及轮机各部分检视是否正常，并将设备及属具准备妥善。有关救生、救火及救难者，应指定专人担任应变时之特殊任务。出航前向乘客说明相关救生设备，并确认足够的成人救生衣及儿童救生衣数量。